金马奖颁奖现台独言论中国直播下到即时暂停。台湾周六17日晚间举办金马奖记录台湾社运的纪录片《我们的青春》在台湾夺下最佳纪录片奖，导演傅余上台领奖时激动地说，希望我们的国家可以被当成一个真正独立的个体来看待，这是我身为一个台湾人最大的愿望。结果此话一出，震碎中国网友们的玻璃心，中国网上直播即时暂停，中国媒体也接到当局下令禁止报道金马奖上的台独言论。夺得最佳纪录片奖的《我们的青春》在台湾后，导演傅余感动到一路从台下哭着走上台，情绪激动的他发表得奖感言时一度讲不出话，后来他道出许多台湾人的心声，希望我们的国家可以被当成一个真正独立的个体来看待，这是我身为一个台湾人最大的愿望。一番言论让台下响起一片掌声，不少乡民大赞他是最有骨气的电影人，言论自由的国家好敢讲，台下中国人脸黑了。不过中国网友看到这番言论后，整个玻璃心碎满地，纷纷翻墙到傅余脸书叫嚣一定要解放台湾，或狂贴中国一点都不能少的图片洗版，同时中国的网上直播也及时中断。有中国网友怒斥，那不是你的台湾，那是中国的台湾，他这是断送金马奖。还有人放话，明年内地边岸中国人爱自称内地电影人不要去了。有不愿具名的中国媒体人透露，中国的广电总局、中宣部及网信办及时向各大网站发出紧急通知，称因为今晚台湾举行的金马奖颁奖典礼出现台独言论，全网及时过滤一切金马奖相关报道。中国媒体也收到指令，金马奖出现台独言论，网络禁报全删本届台湾金马奖的一切视频、影片等。现在在微博上有关台独言论的影片都会被删掉。